萧炎并未被沈云的自爆而迷惑，他抓到试图逃跑的沈云灵魂体，彻底将此威胁消除。风雷北阁的报复也随之而来。为逼迫萧炎现身，他们联合洪家，竟将韩家全族作为人质囚禁。萧炎自认韩家之事因他而起，绝不袖手旁观的他，不顾性命之危，赶到韩家迎战风雷北阁。雷长老，合击之势，长棍！小子拿命来！这个还能救吗？方盾！助我！影分，是浪拳！速战速决！小子，结束了！雷日！大阵加持，这样耗下去不是办法。任何阵法都有其弱点，但这弱点不一定是主阵之人。我的离火法！3种异火，怎么可能？快阻止他！火莲，加强防御。想攻击我们阵眼，没那么容易。雷神之怒！
既然逼我与你们大战了一场，自然不能让我空手而回吧？你欺人太甚！我们不是他的对手，先走。3000雷幻身剩下的卷轴，果然在这3个老家伙身上。那3个老家伙竟然败了，罢了，还是先走为妙。萧炎兄弟，此事是我洪家部队在先，只要你开口，老夫愿意赔偿你的一切损失。哦，赔偿？这小子心狠手辣，我洪家要想与他和解，定然极难，所以这小子必须死。萧炎，再给老夫一次机会吧，什么条件我都答应你。今日那3人跑了也就跑了，但你就留下吧。萧炎、小友，多谢今日搭救韩家于水火，这份恩情我韩家记下了。日后想必那风雷北阁不会再拿韩家要挟了。唉，若是老祖在，小友今日也不至于以寡敌众。你没受伤吧？没事。既然此事已了，在下不便久留。各位，多保重。你要走了，那你还回来吗？等日后我实力精进，不惧风雷北阁时，再来一叙。后会有期了。看来伤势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哎呀，伤势嘛，确实差不多了。不过，我发现你每次借用我的灵魂力量之后，体内便会留下灵魂残印，这东西累积多了，可不是什么好事。使用外来力量确实后遗症不小，以后还是得谨慎些。这东西有点棘手。若是老夫处于全盛时期，处理这些小麻烦根本不在话下。现在嘛，就难喽。我记得老师留下的丹方中，似乎有能够清除灵魂印记的。找到了！哦，没想到连这等丹方都有收藏。哎呀！我对你老师可是越来越感兴趣了，日后若有机会，定带老夫去见见他。清魂丹，6品丹药，有温养灵魂之效，亦可清洗体内不属于自身的灵魂之力。等级倒是不低，不过应该能炼制出来。材料以后也得多多留意才是。3000雷幻身。人老了就是容易犯困，年轻人自己研究吧，老夫可得去补个觉了。虽然完整的功法凑齐了，但文字无序，晦涩难懂。
难以参透这修炼之法，暂且就先记下吧。如今得罪了风雷阁，还是先避开风雷阁势力范围，再尽快去和小医仙他们会合。看一看，这都刚出炉的，您看看。这多少钱？好，谢谢。此地距离天北城颇远，应该还算安全。眼下需要先寻找到有空间虫洞的城市。这位兄台，这附近可有卖地图的商铺？喏，就在那儿。啊，多谢了。啊。哎，大人，您要买地图是吗？哎，恰好我这儿也有啊，而且制作精良，您不妨看看。大人，您别看咱这是小本经营，但东西的质量绝对包您满意。那，给我来一份完整的北域地图。哎，得嘞。您过目。看着还不错，怎么卖？只要3万金币。3万金币。大人，我看您面生得很，应该不是这化古城的人吧？难道也是为天目山脉的天山血潭而来？天山血潭？您不知道？哎呦，那是小的多想了。毕竟每隔3年会有诸多年轻强者为了天山血潭那份机缘而来。好，小兄弟，能否详细说说？哎呀，这天山血潭呐，据说能够洗髓伐骨，助人突破瓶颈，甚至能帮助斗皇巅峰晋级至斗宗呢，那是极为神奇。若所说属实，那天山血潭倒还真是有着不小的吸引力。正好这天山血潭将在不久后开启，最近买天目山脉地图的人也特别多。若是您也感兴趣的话，我呀，这里正好有化古城内最后一份天目山脉地图了，我就便宜点让给您，加上之前的北域地图啊，您就给我这个数就行。也罢，若你这消息是真的，倒也是值这个价。谢谢大人，大人慢走啊！发财了，我发财了！这位大人，去天目山脉吗？您看看这个，这可是化古城内最后一份天目山脉地图啦！你们知道吗？据说这次风雷阁、万剑阁以及其他一些势力都派了核心精锐前往天目山脉。看这模样，明显是冲着天山血潭而去的。有了这些大势力掺和进来，血潭的10个名额只怕是没散人什么事儿了。这天山血潭居然对风雷阁这种势力都具备着吸引力，有些麻烦了。我还听说，风雷阁的那位凤小姐已经被内定为风雷东阁的下一任阁主，而且她此次也会来参加血潭之争。还有那个万剑阁的唐英一身剑法通玄，实力很是不弱。若是他们2人相遇，不知谁胜谁负啊！这2人虽强，但与近日那名叫萧炎的人相比，似乎也略有不及吧？萧炎，那小子一人抗衡风雷北阁3大斗宗，还击杀洪家老祖，实力确实恐怖。不知能否一做？萧炎，小心些，此人实力极为恐怖。阁下想做就做，在下正好要走了。你连风雷北阁3位长老布下的9天雷狱阵都不怕，难道还惧怕老夫不成？是吧，萧炎？是谁啊？听到了吗？这就是萧炎啊！这是萧炎，他说萧炎是谁？他就是萧炎。那另一个是谁？他就是萧炎。
不知道啊，看着情况。阁下究竟是谁？老夫费天。费天，风雷北阁阁主。来了，来这呀！果然是异火，不过以老夫的眼力，竟无法看出究竟是异火榜上的哪一种。哼，小家伙，你逃不掉的。面对风雷北阁的3位斗宗长老的联手布阵，萧炎以火莲破阵，并联合地妖魁击杀了洪天啸，顺利解决了韩家危机。此战让萧炎终于凑齐完整版3000雷幻身，可惜却因缺少开启的钥匙，仍无法参透修炼之法。萧炎在途经化古城时，听闻天目山脉的天山血潭有助人晋级斗宗的功效。为提升实力的他，不愿放过此次机缘。没想到，为追杀萧炎夺回镇阁之宝，风雷北阁阁主费天竟然亲自出手。果然是异火。不过以老夫的眼力，竟无法看出究竟是异火榜上的哪一种。哼，小家伙，你逃不掉的。这老家伙是如何寻到我的？这段时间我一直在深山老林中赶路，不可能会被风雷阁的人发现。他的实力至少是8星斗宗。难以正面抗衡，除非使用毁灭火莲，但那可是最后的保命手段。那老家伙没追上来。老夫说过，你跑不掉的。好可怕的速度！你究竟想干什么？交出3000雷幻身，即便你凑齐了4卷。也不可能修炼成功的。我把3000雷幻身给你，你便放我走。你方才的那道碧绿色火焰，应该是融合而成的异火吧？真是没想到还有能融合异火的功法。老夫对这功法也颇感兴趣。你若能一并交出来，或许我可以放你离去。别指望你身上那个灵魂体了，今日他也保不了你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若老夫处于全盛时期，你还有胆站在我的面前？没想到光是灵魂体都有这般实力，想必生前定是斗尊级别的强者。不过世间之事没有如果，不管你生前何等风光，现在只是一具灵魂体而已。小子，识相的话就乖乖交出3000雷幻身和你所修炼的功法。区8星斗宗也敢这般张狂！萧炎，我来拦住他，你先走。放心吧，只是拦住他一会儿而已。这一点老夫还是有自信的。我那枚纳戒上有我的灵魂印记，待我摆脱它，再与你会合。今日不论你这灵魂体如何阻拦，那小子都逃不出老夫的手掌心。这家伙竟然达到了自身斗气与天地能量互相呼应的地步。老夫倒是多年未与人交过手了，今日便让我来试试你的手段。哼！
先前似乎能锁定我的位置，只怕就是这4卷卷轴在暴露我的方位。赌一把。 前辈，我操！那家伙要不了多久就会追来。前辈，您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那您的脸？脸什么脸？那老家伙也比我好不到哪儿去。你赶紧跑吧，我得回避一下。 被发现了吗？没想到这小子居然连这等宝贝都舍得放弃。不过想这样就将我甩开，你恐怕是小看老夫我了。3000雷幻身，现在！不用硬拼，拖住他们就行。放心。那老家伙应该是去追那4卷卷轴了吧？那东西果然有问题。他的气息确实是朝着另外的方向去了，看来是摆脱掉。小心！ 老夫说过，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哼，看来你是不想要3000雷幻身的卷轴了。卷轴会回来的，你也逃不掉。这家伙的气息跟之前比弱了很多，现在的他顶多也只是一名6星斗宗。3000雷幻身，他是废天的分身。看来你对3000雷幻身有些了解呀。前辈。 恐怕得劳驾您尽快解决他。若是等到那本尊赶过来，想要逃脱就难了。这分身的实力明显不是前辈的对手，看来只是为了缠住我们。以飞天的速度，恐怕要不了多久便能追上卷轴赶过来。 分身是灵魂所凝。前辈，将您的力量借给我。好。
要取你性命！气息竟然能让我解读3000雷幻身，老家伙，多谢馈赠了。终于摆脱那家伙了。这飞天的实力着实强悍，恐怕只有毁灭火莲才能对他造成威胁。可现在有的化生火，也只够施展一次了，得找个时机，好好修炼一下浓颜诀。3000雷幻身，以前的3000雷动虽然玄妙，却远不及飞天施展的3000雷幻身那般，凝聚出的分身具有自主意识。而且，3000雷幻身需要3000雷动修炼到最高层次，方有几率凝聚而出。此功法对灵魂的要求极为严苛，怪不得风雷阁里也很少有人能修炼成功。入微、登堂、大成3个等级，每一级差距极大。若能修炼大成，实力能与本体相当。那飞天的分身应该是登堂境吧？否则，即便我有陨落心炎相助，也不可能如此轻易将他的分身击溃。以心御形，魂流于影，看来必须要在残影出现的那一刹，将一丝灵魂留于其中。只是那时速度迅猛，怎么可能来得及在其体内留下灵魂？1次不行就100次，100次不行就1000次，定要将之修炼成功。3000雷动倒是越来越熟练，但是分身的凝聚还是不行。这地阶斗技果然不是那么好修炼的。天幕山脉也应该快要开启了，我得早日动身才行。这次来的倒是挺快。小子，伤我子民，夺我灵果，简直罪无可恕！今日你休想活着走出这片森林！你说你一个占山为王的统领，何必为了一枚无浆果苦苦追杀一我？这样做岂不是掉了自己的身份？小子，你只会躲吗？哪个不知死活的敢偷袭老子？成功了！多谢了，看在你帮了我一次的份上，便让你继续安稳地做你的山大王。你小子别走！天王油翅，
天皇妖翅，你认识他？天妖皇族若是知道你炼化了他们族人的翅膀，恐怕这世上就再无你容身之地了。来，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。小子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敢这么跟老子说话？你若识相，就趁早给老子把吴浆果交出来，不然的话，天妖皇族在魔兽界的食物链中属于真正的顶尖层次。常年的天妖皇大多是在7阶，其中的佼佼者甚至能达到8阶的恐怖地步。这一族的数量虽然不多，但在斗气大陆上的地位却很高。天妖皇族的人在临死前都会回到其族内的祭坛中等待死亡，因此其身上的一切东西，外界都是极难获得的。即便得到了，若是被其族人发现的话，那下场……看来当初的那具神秘干尸，便是这所谓的天妖皇族之人。紫妍的血脉能够压制天妖皇的精血，其本体必然不简单。这魔兽界中还有其他族群能与这天妖皇族抗衡？据我所知，有2个从远古便存在的族群可以抗衡他们，一个是九幽地冥蟒，另一个是太虚古龙。这2个种族也极其恐怖，特别是太虚古龙十分神秘。据说他们能够随意在虚空中穿梭，是最完美的旅行坐骑。最为可怕的是，听说这太虚古龙是以天妖皇为食，在虚空中穿梭。难道紫妍他属于这支族群？毕竟他的一些能力就与空间有些关系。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这个就还给你了。另外，今天的事希望你能保密，否则……您放心，我苍狼王的嘴可是最严的。不过我还是得提醒你一句，千万别被天妖皇族发现古意，否则他们不会轻易放过你。看来这古意不能轻易在人前显露了。面对风雷北阁阁主费天的追杀，萧炎抛弃4卷3000雷幻身残卷，成功拖延住费天。当费天以3000雷幻身凝聚分身，再度阻拦萧炎时，萧炎联手天火尊者，不仅斩灭其分身，还意外得到了3000雷幻身的修炼之法。地阶高级身法斗技3000雷幻身分为3个等级，其修炼难度极高。萧炎屡败屡战，是要将其修炼成功。没想到在与苍狼王的交手过程中，萧炎成功凝聚出一道斗灵阶别的分身，这让他的天山血潭之行更有把握。这分身的实力应该还只是斗灵阶别，下一步便要将风雷之力融入进去，并加以锻炼。当年修炼3000雷动，虽然从雷云中吸收了一点风雷之力，但远远不够用来锤炼分身。笨蛋，谁说一定要用风雷之力了？那只不过是一种锤炼方式而已，用其他的能量依旧可行啊。比如你体内的异火，可比那风雷之力强横多了。
尤其是那陨落心炎。你若是能够将它融入分身之内，日后即便遇到能克制灵魂的奇异能量，也丝毫不惧。如此一来，灵魂分身唯一的缺陷也弥补了。可这陨落心炎本就是灵魂克星，灵魂分身与其一接触，不是会直接被炼化掉吗？哎，年轻人，世间之事大多都是富贵险中求，不拼一把又怎么会有收获呢？再说了，陨落心炎已经被你彻底炼化，你什么时候见到它对你的灵魂造成反噬了？我认为可以试试。好，那就试试。先静下心来，压低心炎的温度，试试找到分身能够承受住的温度极限。再逐渐提升温度，达到锤炼效果。这分身的锤炼果然困难，想要大成，不知得等到猴年马月。你小子知足吧！以我对费天那分身的观察，想必他至少锤炼了5年以上。你短短2月就能与之相等，还不满足？算算时间，那天目山脉快开启了吧？想必那地方早就人山人海了。若是再不动身，你可就连汤都喝不上一口喽。天目山脉当真名不虚传。果然是来了不少人，恐怕后方的森林中未现身的人更多。又来一个，哎，这都快没地方落脚了，一个个闻到点甜头就冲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实力。哎，整个山脉外围现在挤满了人，咱这还算宽敞的。这天山血潭3年才开启一次，谁不想进去泡泡啊？说的也是，想必那些大势力。上面还有人，是谁呀？是七彩灵鹤，这不是风雷阁那位凤小姐的坐骑吗？风雷阁竟然把她给派出来了。据说她是风雷东阁年轻一辈中成为阁主几率最大的一位。那这次天山血潭10人的名额里，定然有他了。哼，那可说不准。这天目山脉有能量潮汐压制，宗门内的强者无法人手，只能依靠自身实力。中州藏龙卧虎者可也不少。天目山脉居然还能限制实力强的人进入，难怪没看到费天那老妖怪的身影。竟看不出这位凤小姐的实力，想必她身上有能遮掩气息的器物。算了，只要不来寻我的麻烦，我也懒得招惹她。
穆长老，这次其余3阁可曾有人前来天目山脉？哼，怎么可能不来？万剑阁的天泉剑唐英，黄泉阁的王晨，星陨阁的穆青鸾，皆被派出。看来这一次的血潭之争，倒是热闹得紧。小姐，阁主临行前说了，凡事小心一些，多留一个心眼。毕竟此次天山血潭吸引了不少北域的年轻强者，例如那位叫做萧炎的人。小姐对于北阁主的实力也是有所了解的，此人能从北阁主手上逃生，不可轻视。不过是借用他人力量的家伙罢了。哼，天目山脉内能量超过限制，便会受到压制。大家只能各凭真本事，他自然也成不了气候。终于要开始了吗？不愧是中州，如此奇景，其他地方哪有眼福瞧见？这次就姑且试一试，自己在中州年轻有为，究竟能达到什么位置吧。上呀！2位长老，你们便留在山脉外，接下来的交给我便好。是。那是凤青儿。小仙人一步，得看看你有没有那个实力。多谢凤小姐助力。3000雷动。凤小姐，不过是快了你一步，就这么穷追不舍、咄咄逼人，真不愧是风雷阁的人。破掉我风雷阁的9天雷狱阵，还能从北阁主费天手中顺利逃生，果真名不虚传，是吧，萧炎？萧炎，他就是那个击杀了沈云的萧炎。那是你们风雷北阁咎由自取。若是你想帮他们报仇，我定会奉陪到底。好狂的口气！现在我也懒得跟你浪费时间，等你到达血潭，我们再来解决这些恩怨旧账。当然，前提是你有实力到达那里。怎么走呀？哎，可惜了，没打起来。走了。也不知道这2个人真正交起手来，谁能更胜一筹？嘿嘿，等到了目的地，这2人恐怕会有一场恶战。依我看，现在不过都是想保存实力罢了。这地图根本就不管用，雾气这么大，东南西北都分不清。
哪找得到去天山血潭的路？6阶魔兽，好快的出剑速度！阁下是否看够了？ 路过而已，阁下不用紧张。在下万剑阁唐英，瞧阁下有些面生，不知他便是唐英，萧炎。萧炎，最近跟风雷阁闹得火热的那个萧炎，只是有点冲突而已，小打小闹。小打小闹，可引不出废天那等老怪物。看来这场血潭之争又多了一个劲敌啊！好了。 现在不是聊天的时候，希望在天山台能再遇见阁下，到时或许有机会可以合作。天山台，不是说合作吗？你倒是告诉我天山台在哪儿啊！此地的能量如此浓郁，想必离天山血潭不远了。看来方向没错，抓紧时间追上前面那些家伙。飞行剑，纳兰嫣然，快点解决吧！识相的话，乖乖把通灵白狐交出来，否则，辣手摧花这种事，我们可不是没干过。做梦！动手！地灵门的土融之法，还算有些门道。在下地灵门黄天，此事与阁下无关，还请不要多管闲事。你们这么多男人联手欺负一个女孩子，说出去也不怕丢了地灵门的脸。萧炎，看来阁下这是想要英雄救美了。现在立刻离去，我也不为难你们。哼，口气还真不小。兄弟们，上！ 啊！
几年未见，我还是被他远远甩在身后。实力不错，你叫萧炎，与风雷阁起冲突的就是你。萧炎，小心一点，他很强。他们为何要对你动手？为了通灵白狐，此灵物能免疫前方迷阵对视线和灵魂力量的压制，并在迷阵中指引方向。之前碰巧被他们发现我拥有此物，便被盯上了。哎，我对你的白狐可没什么兴趣，那几个废物需要而已。我只是受人之托帮个忙。白狐就别想了，你们走吧。这就难办了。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我王晨可是一言九鼎的。王晨，黄泉阁的王晨。萧炎，要不将白狐给他吧？传闻这王晨生性嗜杀，实力早已在斗皇巅峰。放心。好，有魄力。不过太自信可不是什么好事。实施手，小心！异火，这王晨实力虽强，但对我没有太大威胁。异火正好压制他的暗属性斗气。难怪能让唐寅那般看重，的确有几分本事。今日之事就此作罢，我会在天山台上等你。你没事吧？先找个地方调理你的伤势吧。这次多亏你出手相助。你也是想去那天山血潭？虽然以我的实力想挤进前10还挺难的，不过来一次也算是历练吧。此次血潭之争强手如云，你老师怎么会放心让你一个人前来？我总不能事事都依赖老师，想要变强必须靠自己。这几年，你们在中州还好吗？这些年，老师带着我走走停停，遇见了许多人和事，过着随遇而安的生活。老师说，心静了，人生才会风清月明。那就好。我也要去天山血潭，你可以跟我一起。不会拖累你吗？我对天目山脉一点也不熟，你在的话，我也能省心不少。那走吧。快到迷阵了，我们有通灵白狐，倒是不用担心。不过越靠近天目山脉深处，我们越要更加小心，特别要注意，不能得罪这里的原住民——噬金属族。魔兽家族，实力如何？噬金属族虽然大多是2、3阶魔兽，但数量极其庞大，他们族长的实力也是堪比6星斗宗的强者。进入血潭的10个名额当中，噬金属族占据其2。这么说，只有8个名额了。这也是没有办法，毕竟噬金属族占据着地利。看来噬金属族确实不易招惹。真是憋屈！不行，我们直接进去试上一试。别想了，这迷阵极其诡异，没有通过之法，进去也是送死。难道咱们就这样两手空空的回去？我可对不起这人。就是。